我们要做饼干来给米奇一个惊喜。来了，请进。让你呢？我带了礼物卡给你。哦，米奇，这花好美。长到了什么冰雪？一些。饼干吗？可能吧。有东西烧焦？有东西烧焦？哦，我的饼干！别晃了。这些饼干。我最喜欢这个了。哦，米奇，是 Fignet。